现在中国很多建筑还是把空调直接挂在立面上，很丑。拯救卢浮宫，让贝聿铭停止工作。大家好，我是魏洪涛，让我来说你们听得懂的设计。今天呢，带大家云看展贝聿铭的人生如建筑。他好像1948年研究生毕业以后啊，先去了一个美国的地产公司，而不是先成立了自己的事务所。这个应该是可以站在一个政府啊，包括开发商啊，包括使用者的角度来系统性的审视整个地产或者建筑的这样的一个全程。这块几个项目啊，职业生涯初期啊，在那个地产公司里面做到的项目，看到整个还是非常现代又实用啊，更多的是强调一种经济利益的一个最大化。它下面有很多的底层架空啊，我认为它应该受到了现代主义的大师柯布西耶的影响，把这种城市的公共空间还是还给了市民。1950几年的时候，他已经设计外立面的时候考虑到了空调的机位怎么藏。现在中国很多建筑还是把空调直接挂在立面上，很丑。其实，在贝聿铭的职业生涯的早期啊，他其实还是深受东方的传统的建筑空间材料的影响啊。这边呢是他用竹子搭建的一个凉亭，这个项目让我想到了我们当时拍的那个何陋轩，何陋轩的设计师跟他也是个同学的关系。其实他在这里边很巧妙的把竹子通过一个水泥的基座，防止它下面的腐烂。这个斜撑是把这两根柱形成了一个整体，把它当成一个面或者一个墙更稳定。然后这个卡件是把这个柱子和这个斜向的主拱把它连接起来，否则这两个东西是没法交接的。既有中国的传统，又有这种结构的美的一种展现。贝聿铭的父亲啊是中国近代著名的金融家啊，他应该在1946年的时候做到了中国银行的行长。所以他爸呢一开始让他留学啊去学金融，但是呢他还是有非常深厚的对建筑设计的兴趣，所以毅然决然的选择了建筑设计啊。这个画太震撼了，我从来没有见到过贝大师画的人体啊，也是寥寥几笔呢就把这个勾画的惟妙惟肖。这个呢就是贝大师做的中国银行，在这里边他的职业生涯的巅峰期啊，他开始引入了很多三角形的元素，把这种元素的重复啊形成了独特的一个设计的语言。你看这个楼在维多利亚湾特别的出挑，所有的楼都是横平竖直，只有它是一个三角形，所以一下就从这个纷繁的城市背景里面跳脱出来。这个是1970年做的新加坡的华侨银行大厦，这个已经是他的职业生涯中期的作品了。这个建筑其实也有一点点高级派的感觉，让我想到了香港的那个福斯特做的中银大厦啊，也是所有的楼板是挂在这个旁边的两个大的立柱上。它是先做的两侧的这个大的立柱啊，应该还有核心筒，办公楼层呢是悬挂在这两个柱上的。这个呢是他戴的一个眼镜啊，大家看一下，现代主义大师他柯布西耶啊都是这种圆形的眼镜。我这个眼睛有点方，我准备把自己的眼睛也换一下，换成一个圆的。这个美秀美术馆呢，它这边有个很长的隧道，从那边可以步行过来，然后从这个洞口一出来以后，忽然间就会豁然开朗。这是那个美秀美术馆的礼拜堂，它的形态的生成啊也是很简单的，就是一个扇面，把它一折，然后就形成了一个空间。来，我们看一下这个香山饭店啊，因为这是贝大师呢第一个现代中国建筑的实验啊，因为之前的中国建筑呢都是在一个楼上放了一个大屋顶就认为是中国，但是呢他在这个项目上进行了一个全新的阐释，从它的建筑的尺度、空间、形态，它的标志性的三角形的元素植入。它在这个项目里面还结合了很多苏州园林啊，应该是受他小时候的影响。它这里边就有现代建筑的这种巨大的酒店的中庭，当时是非常罕见的，白墙灰瓦，还有这种苏州园林的假山石，不遗景意，惊喜不断的这种空间开合的感受也带起来了。山上去找石头的场景，它其实对于建筑底部的景观也是非常的重视。这图画的够细的啊，这个图呢是一个景观的剖面图，小的细节尺度卡的都很死。这个不是广州的小蛮腰嘛，中间也是收了一下，整体的造型很像。它其实不是啊，它是贝大师之前的未建成的一个纽约的双曲面大楼。这个布展太好了啊，你看这面墙就是它的刀片的这种风格，三角形的元素，然后呢又呼应了这个楼的刀片的一个语言。设计这个楼的是一个国际竞赛啊，就是它是一个梯形的这么一个地块，它新馆呢要跟老馆有非常好的呼应的关系，传承的关系，但是呢它又不能做的跟老馆一样的方正啊，所以当时贝聿铭提出了两个三角形的这样的形态啊，就非常巧妙的解决了这个 T 字形地块和老建筑的呼应的问题。这个是1955年啊，贝聿铭带领70个人成立了他们自己建筑设计事务所，但是呢有一个小插曲啊，他当时在1970几年的时候做的波士顿的汉考克大厦，因为它的玻璃幕墙呢随时会自爆，所以造成了当时的那个开发商和贝聿铭有一个长期的官司啊，因此呢他好像也被吊销了执照几年啊。在美国一开始啊就是建筑师负责制啊，所以设计师要为自己设计的作品承担责任啊，所以我们在英国当时做设计是要买保险啊，叫 professional Indemnity Insurance。 贝大师职业生涯的鼎盛期啊，国家大气研究中心他开始
做文化和博物馆类的建筑。卢浮宫金字塔这个项目应该是它状态，我认为是登峰造极的一个作品，因为玻璃是很通透的，所以它没有形成这种强烈的视觉的遮挡啊，然后跟整个周边的环境呢完全的融为了一体。但是值得一提的是呢，这个项目在一开始设计的时候，巴黎人、法国人都是反对这个项目，只有2个人认为这个项目是 OK 的，一个是他自己，另外一个是他的挚友法国总统密特朗。可以看一下，当时报纸都在反对他，他的金字塔令巴黎感到困惑。这个更牛掰，拯救卢浮宫，让贝聿铭停止工作。这个就是法国总统密特朗，这就是他真理掌握在少数人手里。建成以后特别的漂亮轰动啊！一夜之间从一个被人唾弃的建筑师变成一个英雄的建筑师。这句话我太认同了，特别喜欢的项目背后都有着优秀的客户。其实我也感同身受，任何一个好的项目，光有一个好的设计师是不行的，它背后有非常优秀的客户啊，这个客户有很好的审美，才能跟我们的建筑师一起共创出来一个完美的作品。从金字塔下来以后，倒映过来一个反的金字塔，然后下面呢又有一个石块的一个金字塔，就是一个虚和实的对比。苏州博物馆应该是它的封山之作吧？那这个项目呢，看起来它的手法比香山饭店更加的成熟啊，对于这种三角形的元素运用的更加的炉火纯青，把苏州园林的这种感觉通过现代建筑，我觉得演绎的是淋漓尽致。这部分三角形的元素其实和它这个伊斯兰博物馆形态上是很相似的，但是它用的材料是不一样的。这次特展呢还有很多的文创产品啊，那我给粉丝准备了一个小礼物，这个不错啊，你看是一个小的笔记本，标志性的三角形的元素啊，这是贝大师的一个独创的一个建筑的语汇。欢迎点赞、收藏、转发。